戴先生你好哈，那个电池要充电，你要行动电源就插 1A 啊，然后看好啊，插进去大概半个小时就好，要拔掉啊。充亮灯，那是代表在充电。好，这测试给你看了 ，OK 了啊。然后这飞机要取出机头盖哈，注意啊，不要从后面拔，不要从这里拔，要从前面拔。你注意看哈，为什么呢？后面这里是那个卡榫，你不要把它弄断了，前面是凹进去卡住的啊。从前面拔开，好，拔开了，来看好哈，这个程序哈，你可以先开遥控器啊。打开遥控器不要动它，遥控器都不要动插上电源电源完了这个时候这个时候油门往上往下，好，这个时候你才来动这个右边的拨杆否则有时候会相反哦现在测试给你看哈往下扳它是往上的OK， 然后打左打右它是往右边走，打左它是往左边走好 OK， 然后测试一下油门给你看油门加油OK， 都给你测试检查了戴先生，谢谢你。